大家好，这是陈阳老师，欢迎来到陈阳说了没？我现在呢是在从酒店去拉斯维加斯 UNLV 的路上，想跟大家看一下呢，让大家看一下拉斯维加斯的街景啊，它的这个情况是什么样，大家可以有一个相对直观的一个认识。这儿呢，哎，看这天上有一个飞机啊，这个拉斯维加斯是不多的几个城市。是飞机场呢，就在几乎城市的中间。然后呢，从机场，比如到赌场啊，那个地区叫 Strip，10分钟用不了就到了。那么呢，这个大学呢也是挨着机场，但是机场的另外一头。所以呢，这边呢，我们现在就已经进到大学的这个边缘的这个地方了。这大学呢，它的楼呢都不高，因为呢在飞机场附近的限高的这么一个限制。现在你看这个有一个，这是一个楼，叫 Student Union，大家可能可以看到。这个 Student Union 呢是在大学校园里边的一个学生活动中心，大家可以在这儿吃啊、社交啊。回头我们下午呢会去具体的去看一下。对，这个呢就是一个。典型的这样的一个城市的这个校园的一个样子，就是它呢，学校呢，它没有围墙，对吧？从这个大街上呢就能看到学校的楼，但是呢，进学校的入口呢是相对比较固定的。那你看，大家看这个进校区以后呢，它就有这种监测报警柱子，这是所有学校都有的。对，我们现在是进了这个校园了，这叫 Greenspan Hall。然后我们现在呢，先去到他的学生活动中心和他的书店这边。所以呢，就是从我的酒店是在这个他的这个 Strip District，就是最繁华的地区。到学校呢，这坐 Uber 呢，也就是3分钟。然后呢，它距离呢就是1.1个迈。好，看这呢就是学校，这是。Greenspan College of Urban Affairs，这个学院呢是 UNLV 的一个特色，就是它叫城市事务学院。好的，那我呢下面呢就会带大家呢逐步的来探索一下这所学校。那这所学校呢有一个专业是最最最有名的，就是呢它的酒店主管理叫 College of Hospitality。Hospitality 这个翻译呢，其实在酒店管理呢不太准确呀，其实应该是好客管理。好的，我们回头再来具体来讲。我们先去一下他的书店。大家好，现在是在这个 UNLV 的这个书店里啊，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大学的书店。大学书店呢，其实有两个特别大的功能，一个呢，当然就是传统咱们理解的是卖课本。美国大学的这个课本啊，有一个特点，就是非常的专，然后呢又非常的贵。你看这还有说 "we price match"，textbook 就是，我们可以跟别人的价钱能够找齐。这一本书呢，像这个，你看这种特别的这个书叫《Children with Disabilities》，就是有残疾的儿童这么一本厚书。你看这个书应该是一个use，你看这些都是呢。学生的这个学期用过的这个课本，你别看这用过的课本，这一本就40-50块钱，有的甚至上100块钱。所以呢，学生呢，如果这门课他教授呢没有说，哎，我要换新的版本，那这些课本呢就都能退。然后呢，这后边呢是每科这个老师呢会告诉这个书店你要去买什么。那有的时候呢，还有老师。给这个出版商的，像是 PDF 这样的出版商给他装订的，所以呢，每个课本呢，大概都得预算呢，都得80-90块钱、100块钱的样子。你像当时我儿子上这个社区学院的时候，他那个数学课的课本就是110块钱，所以呢，还是很贵的，因为它的量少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大的方面，咱们就往这边看，另外一个大的方面呢。学校的这个书店是卖带学校名字的这些
纪念品，所有的什么，你看杯子啊、衣服啊，这个啦啦队的东西啊，你这个毕业证的相框啊，这些所有所有的衣服，那么呢，这个学校呢，它都是拥有这个衣服的商标，所以呢，这样的衣服呢，卖的也都是非常非常贵。嗯，我呢今天来见一个学生，是学校帮助安排的，要去这个 hospitality school，就是它的排名第一的这个酒店管理学院，所以呢，我想呢，来到这个学校呢，给他送一个小礼物。你看这还有小 baby 的这些衣服，所以呢，咱们看一下这小 baby 这个衣服多少钱啊？这是39.988，这一个这是学校的这个。这个衫儿59.988，所以还都是挺贵的。这要是在，比如在耐克店啊，在什么运动品店，耐克也算很贵的了。这都不会有那么多钱，就是因为它印了这个学校的这个标。那么呢，学生呢在学校里面的很多情况啊，这是1957，这个学校是非常年轻，是1957年创建的。那么呢，学生在学校呢，基本上主要的装束就是学校的这些衣服，也不一定穿什么名牌啊，这个呢也显示对学校的这个帮助。那今天讲到这儿，如果呢，你要是对美国留学、升学啊、转学啊、学术辅导啊、就业指导这方面有任何的问题啊，或者疑难杂症，都可以呢来找后人。谢谢大家观看、关注、点赞和转发，我们下次再见。